青山环绕的普通乡村里，周磊和李梅是从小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，两家人知根知底，感情一直安稳顺遂。眼看两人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，周家倾尽积蓄储备起彩礼，就等着风风光光的娶亲。没人料到，这场看似圆满的婚事早已埋下了崩塌的隐患。秀莲啊，这是我们呀凑了大半年的彩礼，一分不少，全都给你备下了。这俩孩子的婚事儿，今天咱们就定下吧。哎呀，周嫂子，你真是太客气了，都是乡里乡亲的。不过磊子这孩子也实诚，我们梅梅跟着他，我原本也放心。梅梅，等咱们结婚了呀，我肯定好好干活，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。以后的日子呀，肯定会越过越红火的。梅梅，王姐，咱们这婚期呀就定在下个月，到时候啊，咱们热热闹闹办一场，让全村人啊都跟着高兴高兴。婚期的事儿不迟，我回去再给梅梅商量商量。这彩礼我收下了，这事儿暂且定下。谢谢婶子，谢谢梅梅，以后我肯定不会辜负你们的。就这点彩礼，还想娶我女儿？城里随便一个有钱人出手都比这阔绰，我女儿可不能一辈子困在这农村受苦。哟，秀莲婶儿，你这看什么呢？这天天拿着个手机看。哟，这城里真这么好？你懂什么？这城里高楼大厦的，穿的戴的都是名牌，吃的喝的，咱们农村想都不敢想。我女儿这么漂亮，就该过这样的日子。妈，城里真有这么好？不用下地干活，还能天天穿新衣服？那可不，只要能嫁进城里，你这辈子都不用面朝黄土背朝天了。哪像周磊，一辈子都只能过刨土的日子。哟，这不是李梅姑娘吗？哎呀，早就听人说你长得俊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来，买点东西吃。这不是张老板吗？您太客气了。来，进屋喝点水。切，这秀莲心思都写在脸上了，怕不是看不上周家那点彩礼，又惦记上人家城里的张老板了吧？梅梅，你好好想想，人家张老板是城里的包工头，手里有的是钱，比他周磊强100倍都不止。妈，我跟周磊已经订婚了，全村人都知道，要是悔婚，咱们会被人戳脊梁骨的。哎呀，戳脊梁骨怕什么？等你嫁到了城里，吃香的喝辣了，谁敢笑话你？周磊能给你什么呀？就他那点家底儿，你这辈子都只能当个农村妇女了。可是周磊对我挺好的，我俩从小一起长大，我这么对他，太对不起他了。梅梅，妈是为了你好，女人一辈子嫁对人比什么都重要。张老板能给你好日子，那周磊能给你什么？就那几亩薄田，你这辈子都翻不了身了。那要是悔婚，周磊家那边怎么办？彩礼还得退回去。哎，这就对了嘛！只要你点头同意，彩礼的事儿妈来解决，你只要等着到城里当太太就好了。好吧，我听你的。哎，你听说了没？那个李梅家要悔婚，说是什么要嫁给那个城里的张老板啊，开小轿车那个，可有钱了。真的假的呀？他家不是彩礼都收了吗？说悔婚就悔婚，这也太不地道了。
还不是那个王秀莲贪财，看上人家张老板有钱，嫌周磊穷，逼着李梅悔婚。我看啊，这事8九不离10了。什么？你们说的是真的？梅梅要跟我悔婚？这怎么可能？昨天我们刚订的婚呀！哎，我们就是随便说说，你别往心里去啊，说不定那是谣言呢。不行，我得去梅梅家问问，肯定是谣言。梅梅不可能这么对我的，不行，我得去梅梅家看看。真去了。我看呀，这事儿8九不离10了。这小子还蒙鼓里呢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梅梅不是那样的人啊，婶子也不会这么做的，一定是村民们乱传的闲话。梅梅，村口的流言是真的，你跟我说，你是不是要悔婚？你真的要嫁给城里的张老板？周磊，你别逼梅梅，这事儿是我决定的，你们的婚约作废了。婶子啊，我们昨天刚订婚，彩礼我们1分钱都没有少给啊，你怎么能说作废就作废呢？我跟梅梅感情这么好，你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感情能当饭吃啊？你们家穷的叮当响，就凭那几亩地，能给梅梅什么好日子？张老板能给梅梅荣华富贵，你能吗？我可以努力干活，拼命的干活，以后肯定能让梅梅过上好日子的。婶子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梅梅她已经同意了，你以后不要再缠着她了，彩礼我会原封不动的退给你们的，你以后也不要到我们家来了。梅梅，你说句话呀，你真的要这么对我吗？周磊，对不起，我妈说的对，我们不合适。梅梅，唉，梅梅，梅梅，周磊，你还记得吗？这是15岁那年你送给我的定情手镯，你说好的，等长大以后要嫁给我，一辈子不分开。周磊，他都是小时候的玩笑话，当不得真。人总要往高处走，我不想一辈子待在农村。我知道我现在很穷，可是我真的很努力。我每天起早贪黑的干活，就是为了早点娶你。梅梅，你别悔婚了，好不好？以后我们好好过日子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我都想好了，我要嫁进城里，过好日子。你别再执着了，以后我们各自安好。梅梅，你再好好想想，我们一起长大，一起去河边摸鱼，一起去山上割草，那些日子你都忘了吗？我不能没有你啊！那些都过去了，我现在只想过好日子。你放手吧，别再纠缠我了。梅梅，各位乡亲，今天把大家叫在这里，是有一件事情要宣布，我女儿李梅和周磊的婚约正式解除，这彩礼我原封不动的还给周家。这悔婚呀？这不刚订完婚就悔婚，这不耍人吗？哎，这王秀莲太势利了，就因为人家城里老板有钱，就这么糟践磊子。哎，是啊，哎呀，
我女儿呀要嫁给城里的张老板了，比那周磊强100倍，以后就成城里人了。这婚呀，我们不结了。哎，磊子太可怜了，被这么多人当众打脸，以后在村里可怎么混啊？哎呀，这怎么有这样的人呢？这以后让磊子可怎么做人呢？磊子，别喝了，不就是被悔婚吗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以后啊，咱们找个更好的姑娘。妈，太丢人了，全村人都看着我被悔婚，村里人都看笑话，我以后还怎么在村里立足啊？我对他那么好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对我呀？妈知道你难受，妈心里也疼，可日子啊，咱们还得往下过呀。你不能这么糟践自己啊，磊子，你要是垮了，妈可怎么过呀？我一点都不甘心，我拼尽全力，就是想为了给他一个家，到头来却被他弃之敝履，我太没用了。不哭，儿子，咱不哭啊！错的又不是你，是他们太势利了。你是个好孩子，以后啊，肯定能有出息。妈，我心里疼啊，太疼了。妈知道，妈都知道，一切啊都会过去的。磊子，你开开门吧，你吃点饭吧。你都3天没怎么吃东西了，你再这样下去啊，身子会垮的。磊子，你就当妈求你了，你别这样，你给妈说说话好不好？不管发生什么，妈都陪着你。妈，我不想出去，我不想见人，你别管我。你不见人，你这农活也不干，这日子以后可怎么过呀？那点挫折就把你打垮了，你可是妈的儿子，不能这么没出息。饭呀，我给你放门口了啊，你饿了就自己吃，别给自己过不去啊。唉，磊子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像什么话？不就是被悔婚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妈，我让全村人看笑话，我抬不起头。被悔婚呀，不可耻，没本事一蹶不振呀才可耻。你是个男人，男人啊要靠自己站稳脚跟儿，而不是靠他女人过日子。他们嫌你穷啊，你就活出个人样来给他们看。你这样闭门不出，只会让他们看笑话，让全村人看不起你。唉，你想这样一辈子窝囊下去吗？妈，我别再说那丧气话，手里有地，身上有劲儿，只要啊踏踏实实干，咱们呀就能过上好日子。咱们呀总会有一天会让那些看不起你的人呀刮目相看。你要还是我儿子，
你就拿起锄头，走，好好干活儿。妈，我知道了，我错了，我肯定好好干活。妈，我已经想好了，咱家屋外头有一片荒地，一直都空着，太可惜了。我想开垦出来，搞点农产品种植。现在城里人呀，都爱吃绿色健康的农产品，肯定有销路。好，妈支持你，只要你啊肯振作，干什么妈都帮你。家里的储蓄啊随便用，农具我都帮你收拾好。这次我不会让别人看不起了，更不会让你跟着我受委屈。以后我肯定拼尽全力的干活，干出一番事业。别着急，慢慢来，一步一个脚印儿。只要你啊踏实肯干，妈相信你啊总能成功的。妈，你放心，我再也不会颓废下去了。我要靠自己的双手打拼一条路，让悔婚的人后悔去吧。这才是妈的好儿子嘛！赶紧规划，明天啊咱们就去开荒。累子，慢点干，别累着。这荒地石头多，不好开垦，咱们歇会儿再干。没事儿，妈，我不累。咱们早点开垦，就能早点播种，就能早点有收获了。这怎么回事？发芽率这么低，还有这么多虫害，我明明是按老方法来的呀！哼，难道我真的不行吗？连个菜都种不好，我还怎么逆袭？怎么让那些人刮目相看？磊子，别灰心，咱们再想想办法。哪有一开始就成功的呀？实在不行，咱们再问问懂行的人，肯定能种好。妈，你说的对，失败了就得重来。我就不信了，我再试试，咱们一定能行。好孩子。长大了。大家都看看，我闺女嫁的可是城里的大老板，以后可享清福了，比嫁给那穷小子强100倍。周磊，别怪我，谁让你给不了我想要的生活？城里的好日子就在眼前，我不能回头。磨磨蹭蹭干什么呢？赶紧上车！真是乡下来的没见过世面。哎，好好的婚事说毁就毁，真不知道以后是福是祸。人妈都乐意，你跟着操什么心？就是啊，可怜的周磊吧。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。从今往后，我周磊一定要活出个人样。闺女，到了城里好好享福，妈等着你来接我啊！磊啊，你看咱种的菜全蔫了，投进去的本钱全没了。要不咱别折腾了，踏踏实实种地过日子吧。妈，我不甘心就这么放弃。不光本钱没了，我之前受的那些白眼，那些嘲讽，不都白受了吗？娘知道你心里苦啊，可这种植啊，不是靠着一股子狠劲儿就行啊。咱没经验，再耗下去，这日子啊就更难了。
妈，我去镇上找农技园，他们是专业的，肯定能够教给我们办法。这次失败不算什么，咱们重新再来。行，娘听你的，你去吧，娘给你守着这一家。好。磊啊，你看这菜全毁了，咱投进去的种子和力气啊，全没了。要不咱别搞这特色种植了，踏踏实实的种口粮吧。妈，我绝对不能这么认输。之前我被悔婚，全村人都看我笑话。我要是连这点事都扛不起来，我这辈子都抬不起头来。娘呀，不是不想让你打拼，是咱没有门道，也没有经验。娘呀，怕把你熬坏了，更怕你呀，这心里再受打击。妈，前阵子我在家里翻了一些旧书，上面写了土壤养护和浇水的法子。我是太急了，全按老经验来，才出了问题。妈，咱们重新翻地，就按书上写的，调水量，控土壤。咱们慢慢来，肯定能成。我就不信了，我靠自己的双手还拼不出一条路。行，娘陪你，咱们从头再来。大不了啊，多熬几个日夜，这地呀，咱们总能种好。磊呀，你快看，这菜呀，长得多好！娘这日子啊，以后有盼头了。妈，这次成了，真成了！我之前的苦没白吃，罪没白受啊！这菜呀，看着就鲜艳，这用着呀也放心，没打农药。咱这日子以后肯定会慢慢好起来的。你看，我不靠谱看护别人，靠自己的双手，照样能做出来成绩。当初悔的婚，终究是算计。走，咱们看看，这都是咱娘俩呀辛辛苦苦种出来的，比啥都珍贵。走，走。好不容易种出好的农产品，可乡里乡亲没人买，这一筐要是烂了，之前的努力就又白费了。磊子，咱这地呀种的是好，但是别人家呀都有菜，谁买咱们的呀？磊子，要是卖不出去，咱就自己吃了，送给街坊邻居也行，别往心里去啊。妈，咱们这个地种的品相又好，又没有打农药，怎么就卖不出去呢？再这么下去，后续那些成本钱可都没了。磊子，天无绝人之路，咱们呀再想想别的法子，总不能啊让这么好的菜都给糟蹋了。哎，对了，我之前在网上刷视频，看村里有人在网上卖土特产，咱们为什么不能在网上卖啊？咱们卖给城里人，卖给城里爱吃绿色产品的人。这条路走不通，就换一条。我绝不会让自己的心血白费。妈，我今晚就学着怎么在网上卖货。咱们的产品这么好，肯定能卖出去。磊子，喝碗水吧，产品卖不出去，你也别累坏了身子。哎，这天无绝人之路嘛。妈，我没事儿，就是不甘心，这好好的农产品就这么糟践了。对了，磊子，你上次提的在网上卖那农产品的事儿怎么样了？妈，我最近啊正在学习怎么在网上卖货呢。这网上卖货呀确实方便，我已经找人打听了，现在这个城里人呀
就爱吃这个绿色健康的农产品，这绝对是一个好的办法，肯定能够成功。这网上买东西真的靠谱吗？肯定靠谱，我已经学会了怎么开账号，怎么开视频，咱们呀马上就能打开销路了。那就太好了，磊子，咱们有救了。是，太好了。大家好，我们家的农产品呀，健康无公害，不打农药，现摘现发货，新鲜又健康。想要的抓紧联系我吧。磊子，这视频真能有人买吗？娘啊，还是有点不放心呀。妈，你放心吧。哎，妈，你快看，有订单了，这是第一笔订单，有人买咱家的农产品了。真的？这么快就有人买了？太好了，咱们终于卖出去了。是啊，妈，第一步成功了，只要坚持下去，生意肯定会越来越好。我的逆袭之路终于走顺了。那我得赶紧把咱们家产品去弄好，挑最新鲜的打包，不能辜负了顾客对咱们的信任啊！妈，我跟你一块儿去。走。磊子，今天呀，这订单可真多呀！我那批送2趟都还没送完呢。哎，我看你这生意啊，真是越来越红火了。狗子，真是辛苦你了。哎呀，没事。现在呀，口碑好，回头客多，订单也就多了。哎，这现在备的货。对，啊，行，我拿下去。哎，辛苦你了啊！没事。磊啊，城里有个工厂说要收咱们的货，还要长期合作，这真是个大单子啊！妈，真的，这可太好了！咱不光自己卖，还能帮着村里面其他乡亲们，带着大家一起赚钱。呀，磊子这生意真是越来越好了。真的是，也算是咱村里的小老板了。从被悔婚的穷小子，到现在生意红火，我终于靠自己站稳了脚跟儿，以后的日子只会越来越好。哟，这不是李梅吗？怎么从城里回来了？不是嫁给大老板享清福去了吗？要我说呀，就是这在城里他过得不好，当初那么对人家周磊，活该。就是。闺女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张富贵呢？你不是在城里享福吗？周磊，我错了，我知道我错了。你坐吧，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。张富贵他就是个骗子，他花心又刻薄，还家暴我，在外面找小三，把我赶出家门。我在城里过得猪狗不如。周磊，咱俩从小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以前那么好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跟你好好过日子，再也不贪图荣华富贵，我以后踏踏实实跟你种地做生意。李梅，过去的事儿就让它过去吧。当初你当着全村人的面悔婚，丝毫不念旧情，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。我现在生活过得很好，不需要回头。你走吧，以后别再来了。周磊，婶子今天是专门来给你道歉的。
以前是婶子不对，婶子太势利了，糊涂啊。婶子，过去的事儿我不想再提了。周磊啊，你大人有大量，你就原谅李梅一次吧。李梅她知道错了，在城里吃了不少苦，看着也挺可怜的。周磊，你现在事业有成，也该成个家了。李梅给你青梅竹马，她最了解你。你们要是重新走在一起，肯定能过好的。婶子以后再也不掺和你们俩的事儿了。婶子，我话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和李梅不可能了。当初是你们母女俩弃我如敝履，现在不可能回头了。彩礼当时已经退给我了，我们两家已经没有关系了。你走吧，以后不要再来了，咱们两家各自安好。磊子，你看，咱又要开一片荒地了。这网上的订单啊，天天的有人排着队，娘做梦都想不到啊，咱这小地儿能这么火。妈，这都是咱们一点一点熬出来的，从开荒到学技术，再到网上接单，每一步都没有白走。以前啊，你被悔婚，天天啊关在屋子里，不吃不喝，娘这心啊天天揪着，就怕你垮了。现在看你啊，踏实又有干劲儿，娘这心呀，终于踏实了。妈，之前我总觉得没了婚约就丢了全部的脸面，后来我才懂，男人的脸面不是靠婚约来挣的，而是靠自己勤劳的双手。娘呀，不求大富大贵，只求平平安安。只要你啊能振作起来，比啥都强。哎，对了，那隔壁婶子啊，还托我问你，能不能跟你学学种地？她也想呀，跟着咱们呀赚点钱。当然能了，我先把网上的订单捋顺了，然后把种植技术全教给大家，以后咱们一起过好日子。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快看，那不是李梅那娘俩吗？穿得破破烂烂的，看着太落魄了。要我说呀，那就是自作自受。当初悔婚风风光光的，哎，落到这个下场也是活该。周磊，磊子，我们没脸见你。你们过得好不好，跟我已经没有关系了。我错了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不该贪慕虚荣，不该悔婚。他如今一身清爽，日子安稳顺遂，我却满身狼狈，连抬头看他的勇气都没有，这都是我活该。路是你们自己选的，当初你头也不回的就走了，就该想到今天的结果。我不恨你们，但也绝对不会回头。